忙碌的野兽，不退出不低头，只想他能够练成永不发抖，期待有一天尝到胜利的果肉。虽然那时也许已经没什么胃口，我觉得孟楠老师的一些作品都是你真的猜不到，具有了非常多的不同的一些可能性，就是会让每次都会给人惊喜的类似的那种舞台吧。就比如说很多人唱情歌的时候，你看之前你肯定会预测到，哦，可能会是什么样的类型哦。抒情歌可能就可能站着唱或者这样，说唱的舞台就比如哦肯定会很炸很嗨，就你会有一个提前的一个想象，但是孟楠老师的一些作品你是完全想象不到的，对，每次都是一个惊喜，每次都会让你惊讶。